大家好，我是Simon，欢迎收看今天的视频。首先视频上半部分呢，会跟大家介绍一下多伦多现在流行的三成的政屋，因为多伦多的房子是越来越不够用，然后这人口是越来越多，那么政府呢鼓励开发商都开始盖一些大一点的 townhouse 的，从两层呢慢慢变成了三层四层啊。那么今天来看的就是位于列治文山 Leslie Road 跟Stouffville Road 交界的这个 Uplands Swan Lakes 项目，然后呢给大家看一看这种设计呢是不是喜欢。另外他在我的视频下一半部分呢会给大家 review 一下 Caliber Home 这个开发商呢他们在交房时候的一些交工的这个问题啊，和一些这个设计上的一个问题，然后给大家做一个 review， 希望呢能够帮到最近在买房的你。多伦多现在大多数的新的 townhouse 呢都采用了这种现代的立面设计啊，因为它的整个窗户呢都会比较大一点，采光会比较好。而且这个房子呢它的前院呢是有自己的 driveway， 而且 driveway 呢都是比较长啊，或许做完 grading 以后呢可能可以停两辆车。而且这个房子一楼呢室内可是 tandem 双车库，前后停两辆车的。在看完外立面设计，我们从入户大门走进来以后呢，它是一个挑高的门厅，通向它的二楼，窗户比较多，所以它的这个门厅这边是非常亮的。但是这个三层的结构设计呢，这个位置它是无法通向房子的一楼，一楼可以从车库进入。上了到二楼以后呢，它是一个生活的主要空间啊，这边的话做了一个客厅。Uplands Swan Lake 项目呢，开发商主要自己标榜的它的三层层高，每层都是有九尺的，所以采光啊和通透性都非常好。这边有一个自己的 closet 衣柜啊，然后我们再顺着它的走廊往前走，在这二楼中间呢有一个客人用的洗手间，过来另外一边呢就是家庭厅和它的厨房了。家庭这边两个大窗户加上一个法式的阳台，平虽然不能走出去啊，但是你可以平时打开透一透气。背后的这些 site 呢就是Oak Ridge Meadows 和 Oak Ridge Green。 厨房这边的设计呢，它是有一个中岛的橱柜，也是做到了顶，因为它是九尺的 ceiling， drop 了一尺下来，所以它的橱柜高度基本上是在八尺左右。一个对于汤号的来说呢，厨房的收纳空间也基本上够了，不锈钢的电器。在厨房和客厅之间呢是有一个备餐区的。下一楼去看一看，一楼这边是有一个推拉门通向它的后院。这种 townhouse 呢是有自己有后院的，因为它的停车位置是在房子的前面。后面因为现在跟它的 grading 是有高差的，所以开发商没有把梯子做下去。在房子建完以后呢，可以这边搭几个木头的台阶，然后下到自己的后院。在一楼这个双门的旁边呢是通向车库的。这个房子的车库呢比较特别，平时大家可能没见过这种前后停车双车库的车库，还有另外一道门通向后院。这个门的好处呢就是如果你请了人监草或者是后院有任何施工的话呢，可以从这边直接进入。不然像其他的传统 townhouse， 如果是邻居之间做完饭以后，你是没有办法可以从外面直接进到后院的。在一楼楼梯下面呢是有一个衣柜，另外呢这边其实有一道门呢是通向它的地下室的。整个地下室呢是一个非常狭长的空间，如果在平时使用呢并没有太多的意义了，但是你可以另外把它作为多余的储藏室来使用。三楼依然是九尺的层高，在主卧里面有一个小小露台可以走出去，这边是它的洗手间、双盆以及它的淋浴，这边有自己的浴缸。另外主卧还有一个自己的 walk-in closet， 洗衣房是放置在了三楼居住的空间，使用起来会比较容易一些。这边是一个共用的洗手间，另外的房间呢次卧呢都是有一个这种大窗户，采光是绝对没问题。而且这种房子呢比起15尺的这种次卧呢
实在还是好用不少。房子的结构给大家看完了，不知道大家有什么感想呢？但是我相信有部分的网友说这种房子上上下下楼梯太多了，太费脚了，确实。但是如果考虑到家里面有那么三四个人或是四五个人的居住的话，这种房子的尺寸2200多尺啊，还是比较适合家庭的。比起那种两房三房的居住起来的这 condo 的体验呢，还是相对来说会比较好一点。那么好了，到我们现在的吐槽时间，我来跟大家说一说这个在交房的时候，开发商的还遗留了哪些问题，需要大家平时在验房里面也要注意的。而第一个需要我们吐槽的地方呢，就是它的一个高差地面的话，在厨房这边呢，它瓷砖的会比木板地要低一些，结果导致它的地脚线呢下面有一条缝，这样其实看起来是非常的难看的。所以开发商真的是在设计的时候，一定要在施工前就把这个瓷砖的地面呢，要把它垫高一点，做到和这种木板的齐平，这样是一个比较好的施工方式。不然的话，后期这种是非常难调整的。房子现在已经交接了状态了，但是它的主卧的淋浴这个门还没有装好，加上上面的瓷砖的贴的砂浆呢，也是多余出来了。其中一个次卧的地脚线呢，都是已经破损了，在交房前呢，它并没有做过更换。同样一个房间里面，它的窗户的这边的 casing 啊，做工呢，确实是有点太粗糙了。另外它的楼梯的交工也非常的仓促啊，平时咱们的这种扶手呢都会经过几次打磨，现在我手摸过去呢还是感觉有非常多的毛刺，而且它另外上面的亮漆呢也没有完成，所以Caliber 作为开发商的话，应该在这方面进行更好的质量控制。今天视频主要跟大家展示了一下多伦多周边地区最新落成的这种三层 townhouse 的设计啊，不知道大家喜欢还是不喜欢，都欢迎在我下面评论区给我留言。另外我们还看了一下关于这个项目作为开发商他们在交房以后的一些问题真的是发现现在最近很多开发商都在赶时间交工，所以做工上面真的是会有很多问题出现，那么大家尽量在验房的时候做这种 PDI 啊，这一定要仔细检查，而且在交房以后呢，最好请一个验房师花500-600块钱过来做一个详尽的报告，然后把这些报告里面的一些重要的点呢，及时然后填到这个 Terrium Form 里面，然后这样来监督开发商，最后把这些问题所有的解决。希望今天信息可以对大家在买房的时候有所帮助。那么我是 Simon， 下次视频我们再见。